世界上最小的飞机，造价仅需10万，却能飞上4600米的高空。这是40多年前由法国著名设计师耗时1500多个小时研发的一款超级小型载人飞机。它机长3.9米，高1.2米，翼展4.9米，机翼总面积3.1平米，总重量75公斤。它采用了全金属的核心结构，机身由特殊的复合型材料制成。机上配备有2台单杠2冲程发动机，可以输出18马力，由电动机功能驱动一副双叶螺旋桨。它的结构简单，使用时花5分钟时间就能组装成型。傻瓜式操作使得新手也能随心驾驭。蟋蟀机最高飞行时速可达293公里，爬行高度可达4600米，加满油可飞行800公里。当你不用时，可以将其拆解存放。家里没有停机场也不用担心，放在车顶就能拖走。由于飞机较小，只设置有1个座位，并且要求驾驶员不得超过90公斤。目前这样一台蟋蟀机的造价仅为10万元。